很多老公和老婆，最幸福的一对就是你和我。我不是老板，你也不是富婆，平平淡淡的比什么都快乐。世界上有很多老公和老婆，最般配的一对就是你和我。我上班干活，你在家里想我，热辣的爱情
像掉进了火锅。最幸福的两口子，一生一世一辈子，嘿呦嘿呦，生个胖。